日本女首相不長久，明年6月、5月下台。日本女首相高市早苗乃是日本有史以來第一位女首相，正應了9運中女當權、1運中男當權，是一個元運之始，持續長久；9運也是一個元運之末，不會長久。所以古人者有云：凡是女人當權，表示這個國家已經走向末路黃昏。男人無法令國家起死回生，只靠女人看看有沒有起死回生。然而一個國家千瘡百孔，積腫難翻，無計思神，亡國之兆。日本國運興於上元2運，盛於上元3運。衰落於中元4運，以歷史為鑑。古代日本豐臣秀吉興於3運，國力強盛，醞釀於1592年4運尾，大舉侵略清朝附屬國朝鮮，向中國明朝宣戰，結果大敗而逃，回國後鬱鬱而終。1運1868年4月6日，日本明治維新正式揭開序幕，福澤諭吉提出脫亞入歐論，被天皇接受。經過一密烈改革，日本強大起來了。2運末日本漸盛，1894年甲午年，日本入侵中國，打敗中國清朝北洋水師。1904年進入3運，日本大盛，成為世界強國。1924年進入4運，日本旺極而衰。1930年日本入侵中國。1946年中元5運第2年大敗投降。日本之所以在投降以後，很快被美國扶植，再次成為世界經濟強國，原因在於中3元3逼震運，仍然有利日本。不過進入小3元7運，1984至2004年，金克木，不利於東方日本，所以日本失落20年，2004至2024 8運，木克土，我克者為財。經過安倍3戰，挽救日本嘅島。日本同俄羅斯命運近似，8運似回光返照，不似起死回生。2024年進入9運，九火泄木，不利日本。2年來日本已經換了3位首相，可想而知，日本首相乃是3殺位，燙手山芋，誰接手誰有難。高市早苗於10月21日當選，此日是癸亥日，當晚癸亥時被日本天皇任命，日犯太歲上任。奇門遁甲盤對宮貴家號貴天王4張空格，恐怕首相路途多舛，困難重重，仲到英國短命女首相覆轍。我今天貴自日人時占卜的奇門遁甲盤與他被天皇任命時的盤都是天王4張空格，無路可逃，坐以待斃。直符家號日時貴，直符合貴，與民同宮，得到選民大力支持。然而他年干入嚟，激刑反血光之災，甲子戊入震激刑，克生門空亡，大破財格，開門被太歲沖，經濟不景，失業大增。本月以至下月受衝擊，明年3月遭大衝擊，民望大瀉。6月犯血光之災或下台。天王4張是奇門遁甲中的一個空格，出現在貴家貴的格局時，意指被困，無路可走，諸事不順，特別不適合行兵或出外。其空格程度與網的高低有關，網高則空，網低則有出路可循。天王4張的詳細解釋。格局成因，當天上6貴與地支貴，通常為時干、相加時，形成天王4張的空格。空格含義，意喻像被天網捕獲，萬事不舉，難以脫身。適用時機，不宜行兵、出行、各種謀為等，可為唯有逃亡或捕捉，但需配合格局的高低來判斷。網的高低判斷，網低，當天上6貴落於奇門盤的1、2、3、4宮位時，象徵網低，尚有出路，可蒲白或從此方位離開。網高，當天上6貴落於奇門盤的6、7、8、9宮位時，象徵網高，完全無路可逃，兇險至極。天網4張的應對方法：宜靜守，不宜輕舉妄動。如遇此格，凡事應靜待時機。可出，若為網低的情況，可往1、2、3、4宮位尋找生路，甚至可從天上6貴方出。